觉这一片啊，水草下面啊，水花生下面能上大货啊。喂，有东西喏！哦，你看哦，钱满没？不刮哎！哦，这什么情况，兄弟们？我的个刮啊！这是啥情况呀，兄弟们？这挖机师傅直接从挖机上面就穿下来了哈！好刮刮！我就说吧，我有预感这边能上鱼哦。天妈，那条海哟，这黑鱼做窝了。啊！哦，乖，这2条绝对啊，跟你一个肤色。有没有我黑啊？稍微比你黑一点，比你还白一点。还大板机啊！咱们点击头像冲进直播间啊，带你们看现场直播啊，抓草抓鱼啊！我都拱口了，你看这个，挂了。